你现在大概是坐着的吧？屁股没挪，手也没动，整个人稳稳当当。感觉上确实是这样。可就在你读完刚才那句话的1秒钟里，你已经往前冲出去了370公里。370公里是多远呢？差不多是北京到济南的直线距离。1秒钟，而你一点感觉都没有。这还只是其中一层。此刻，如果你站在赤道上，地球正带着你自转，每秒465米，折成时速是1670公里，比民航客机快1倍还多。与此同时，地球正拖着你绕太阳跑，每秒30公里，这个速度1秒钟能横穿一座特大城市。再往上一层，太阳正拽着整个太阳系绕银河系中心跑，每秒230公里。这些速度不是并列的，它们是一层套一层的。你就坐在最里面那一层，手里端着一杯水，水面纹丝不动。而最外面还有一层，整个银河系正带着我们朝一个看不见的方向赶路。把这些全都算进去，此刻的你正在以每秒370公里穿过宇宙，一天下来是3200万公里。这个数字比地球到金星最近时的距离还要远。而你今天可能只是从卧室走到了厨房。每一年，我们都会给自己过一次生日，而在这一年的时间里，地球不多不少，刚好绕着太阳跑完一整圈。这件事我们小学就学过了，可要是把镜头往外拉一拉呢，拉到银河系的尺度上，画面就完全不是那么回事了。就在地球慢悠悠绕太阳转这一圈的同一段时间里，整个太阳系已经飞出去了大约72亿公里。72亿公里是个什么概念？比太阳到冥王星的平均距离还要远出一大截。我们就这么被带着飞了整整1年，谁也没察觉到。从小到大，我们脑子里其实都装着同一幅图：太阳安安静静地待在正中央，地球沿着一条椭圆轨道绕着它一圈一圈地走。课本上是这么画的，天文馆的模型是这么摆的，考试的填空题也是这么考的。这幅图并没有错，但它悄悄藏起了一个前提，它默认太阳是不动的。问题就出在这儿，如果太阳自己也在银河系里高速狂奔呢？那地球在真实的宇宙里究竟画出了一条什么形状的线？这就是接下来要回答的问题。你可能刷到过那种流传特别广的3维动画，太阳像一颗拖着长尾巴的彗星，笔直向前冲，地球和其他行星被远远甩在身后，它们像几条缠在一起的丝带，有出一条又长又密的螺旋。画面确实好看，配上音乐还挺震撼。这些动画并不是凭空捏造的，它们踩在一个完全真实的事实上，太阳确实在动，而且动得很快。问题在于，他们把几何关系弄反了。在那些动画里，行星统统被安排在太阳的正后方，像被水流拽着走的水草，这会让人误以为太阳正在穿过某种粘稠的介质，然后把一大家子行星硬拖着往前跑。事实上并不是这样，太阳周围并没有什么可以拖的东西，行星也不是被拽着走的。关于这一点，100多年前有人认真验证过。19世纪的物理学家普遍相信，宇宙里充满了一种叫以太的介质，光就靠它传播。他们的推理很合理，既然地球在以每秒30公里的速度穿过以太，那就应该能感觉到一股以太风。顺着风的方向测光速和逆着风的方向测光速，结果应该不一样。1887年，2位美国科学家做了这个实验，他们把仪器架在一块飘在水银上的石板上，反复旋转，反复测量，结果是什么呢？什么也没测到。不管朝哪个方向，光速都一模一样。这个失败的实验后来成了整个现代物理学的转折点。它告诉我们，宇宙里并没有那样一种可以用来当作绝对背景的介质，所以那些动画里太阳穿过某种东西的画面从根上就不成立。那么正确的画面应该是什么样呢？要回答这个问题，得先补上物理学里最基础也最容易被跳过的那一步。在谈论任何运动之前，必须先回答一句：星号相对于什么在运动？星号。举个例子吧，有一艘游轮正以固定的速度驶向远方，甲板上装了一座旋转木马，一个孩子坐在木马上转了一圈又一圈。对甲板上的乘客来说，这个孩子走的是一个规规矩矩的圆，可对岸边灯塔里的人来说呢，孩子一边转圈一边随着船整体往前挪，于是那个圆被拉开，被抻长，它变成了一条不断向前推进的波浪线。同一个孩子，同一段时间，2条完全不同的轨迹，哪一条才是真的？2条都是真的，只是参考系不同罢了。请把这句话记住，接下来要讲的每一层其实都只是在反复使用这把钥匙。顺便说一句，你之所以感觉不到自己在飞，也是同一个道理。人的身体只能察觉加速度，匀速运动是察觉不到的。你坐飞机的时候，停飞阶段照样能安安稳稳倒一杯水，可飞机一颠簸，你立刻就知道了。地球公转带来的加速度只有大约每平方秒 0.006 米，还不到重力的1600%。自转带来的那份更小，只有 0.034 左右。所以不是我们没在动，是我们身边所有东西都在用同一个速度跟着动。没有对照就没有感觉。好，钥匙拿到手了，现在开始一层一层往外走。不过在往外走之前，先问一句，
人类是怎么知道太阳在动的呢？毕竟我们既不能跳出太阳系，也没法找个路标来对比。答案来自1783年的一位英国天文学家，他叫威廉·赫歇尔。他做了一件很聪明的事，他不去看单颗恒星，而是把10几颗恒星的位置变化放在一起看。他发现了一个规律：天空中有一片区域，那里的恒星正在缓缓地彼此散开，而它的正对面，恒星则在缓缓地聚拢。这正是你朝一片树林走过去时会看到的效果。前方的树越分越开，后方的树越挤越紧。于是赫歇尔得出结论：太阳正朝着五仙座的方向前进。这个方向后来被叫做太阳象点。相对于周围的邻居恒星，太阳的速度大约是每秒20公里。你看，他手里没有任何飞船，他只是换了一个参考系。先看最近的一层，那些流行动画之所以会画成拖尾的样子，是因为他们把黄道面摆错了位置。他们把黄道面摆成了几乎垂直于太阳前进的方向，这样一来，所有行星自然就全落到后面去了。可真实的摆法不是这样。地球轨道所在的那个平面叫黄道面，它相对于银河系那层薄薄的盘面是斜着的，夹角大约60度。所以太阳系并不是正面撞进银河系，它是斜着穿过去的。结果就是一年当中，地球有时候跑在太阳前头，有时候又落到太阳后头，它不是永远的跟班。在银河系这个参考系里，地球的轨迹确实是一条螺旋线，但这条螺旋被拉得极扁。给你一个数字感受一下，地球轨道的直径大约3亿公里，而太阳一年往前走72亿公里，也就是说，这条螺旋每绕完一圈，向前推进的距离是它自身宽度的24倍。它根本不像动画里那种紧紧缠绕的漩涡，它更像一根被人使劲抻长的细弹簧，远远看过去，几乎就是一条直线。再往外一层，许多人以为太阳就是太阳系里雷打不动的那个中心，实际上并不是。任何一个天体系统都有一个共同的质心，天文学上把它叫做重心，英文是 barycenter。系统里所有成员都围着这个点转，包括太阳自己。太阳确实很重，它一个天体就占了太阳系总质量的 99.8%， 但剩下那 0.2也不是完全没有发言权。尤其是木星，它的质量是地球的318倍，再加上土星95倍，这两个大家伙合起来使劲，足以把整个太阳系的质心从太阳正中心拽出去。有时候这个点还埋在太阳肚子里，有时候它会跑到太阳表面之外，最远能到一个多太阳半径的地方。太阳半径差不多70万公里，你自己算算这个偏移有多大。所以太阳并不是笔直往前走的，它一边前进，一边围着一个看不见的点微微画圈。木星拉着它晃完一圈，要花将近12年，晃动的速度大约每秒13米，比人跑步快不了多少。这么一个小动作有什么用呢？用处大了，它让人类第一次找到了别的恒星身边的行星。道理是这样的，一颗恒星如果被行星拽着来回晃，它发出的光就会周期性的变化，朝我们过来时偏蓝，离我们远去时偏红。1995年，2位瑞士天文学家捕捉到了这种极其轻微的晃动，他们第一次确认了一颗围绕类太阳恒星运行的系外行星。24年之后，他们拿到了诺贝尔物理学奖。到今天，人类已经确认的系外行星超过5000颗，而这一切的起点就是一颗恒星那点几乎看不见的摆动。镜头一路往外拉，这里先拉回来一次，因为地球自己其实也在晃，月球绕着地球转，这话严格说也不准确。真实情况是，地球和月球都在绕着它们共同的质心转。这个点距离地球中心大约4670公里，而地球半径是6370公里，所以这个点还埋在地球内部，只是明显偏离了地心。也就是说，地球每个月都在画一个小圈，你脚下的地面一直在做一个安静的、周期为1个月的圆周运动，而且这个搭档还在慢慢跑远。月球正以每年大约3.8厘米的速度远离地球，这个数字是靠阿波罗任务留在月面上的反射镜测出来的。人类朝月球打激光，算往返时间，精确到厘米。再说说公转本身，我们常说地球绕太阳匀速运行，这话其实也不对。轨道是椭圆，所以地球离太阳有近有远。每年1月初，地球走到离太阳最近的位置，速度大约每秒30.3公里。每年7月初，它走到最远的位置，速度降到每秒29.3公里。近的时候跑得快，远的时候跑得慢，这就是开普勒在400多年前总结出的规律。顺便说一句，北半球的冬天恰恰是地球离太阳最近的时候。冷暖跟距离没什么关系，跟地轴的倾斜才有关系。而且不只是速度在变，地球的轨道本身也在变。我们默认地球轨道是一条固定不变的椭圆，年年如此，万古不变。实际上并不是，这条轨道自己也在慢慢变形，而且变得很有节奏。天文学上把这套节奏叫做米兰科维奇周期，这个名字来自一位塞尔维亚工程师，他在第1次世界大战里被俘，可就在求居的那几年，他把大半套计算给做完了。一共有3样东西在变，第一样是轨道的离心率，说白了就是这个椭圆有多扁，周期大约10万年。第二样是地轴的倾角，
它在22.1度和24.5度之间来回摆，周期大约41000年。第3样是岁差，地轴像一个快要倒下的陀螺那样缓慢画圈，周期大约26000年。岁差有一个很具体的后果，现在的北极星并不会永远是北极星，大约13000年之后，地轴会指向织女星附近，到那时候，人们抬头找北，看的就是另一颗星了。这3样变化都不会直接给地球加热，也不会直接给地球降温，它们改变的只是阳光在不同纬度、不同季节里的分配方式。可就是这么一点点分配上的偏差，被后续机制一层层放大。冰雪会反射阳光，冰面越多，反射越强，地表就越冷，地表越冷，冰面又越多。海洋则会随着温度变化，吞进或者吐出二氧化碳。这2条反馈叠在一起，最后竟然推动了冰期和间冰期的交替。南极的冰芯里能读出这几个周期的节拍，深海的沉积物里也能。最近的一次冰期结束在大约11700年前，人类文明基本上就是在那之后才起步的。换句话说，我们能坐在这里聊天，多少也沾了轨道形状变化的光。好，镜头继续往外拉，太阳并不在银河系的中心，它待在一条悬臂上，天文学上叫猎户臂，离银星大约26000光年，整个银河系的直径大约10万光年，里面装着1-2000亿颗恒星，太阳只是其中平平无奇的一颗，它也没有停在那儿，它正带着整个太阳系以每秒大约230公里的速度绕着银星跑。这件事同样不是靠飞出去看到的。1927年，荷兰天文学家奥尔特用的还是赫歇尔那一招，他去看恒星的整体运动规律，他发现靠近银星的恒星转得快，远离银星的恒星转得慢。整个银河系不像一张唱片那样整体旋转，而是里快外慢。这种差异只有在银河系确实在转的前提下才说得通。这里还有一个常见的误会，顺手说清楚。许多人以为是银河系中心那个超大质量黑洞在拉着太阳转，实际上并不是。银星的黑洞叫人马座 A 星，2022年人类第一次拍到了它的照片，它的质量大约是太阳的430万倍，听起来很吓人。可银河系的总质量是它的几十万倍还不止，也就是说，这个黑洞只占银河系质量的极小一部分。真正把太阳留在轨道上的是全体成员凑出来的引力，上千亿颗恒星、弥漫的气体，还有那团看不见的暗物质。黑洞只是坐在中间，它并不是那只手。跑完一整圈需要多久呢？大约2亿3000万年。天文学家把这一圈叫做一个银河年。换个说法，你可能更有体感。从恐龙统治地球那会儿算到今天，太阳系连一圈都还没跑完，而太阳自己已经46亿岁了。也就是说，它到现在总共才绕了20圈左右。我们习惯说沧海桑田，可在银河系的钟表上，人类整个文明史连1秒都算不上。更有意思的是，这一圈还不是一个平整的圆，太阳一边绕着银星跑，一边还在银河系的盘面上上下下的颠簸。原因其实不复杂，银河系里绝大部分的恒星和气体都挤在那层薄薄的盘面附近，太阳一旦往上偏离，下方的引力就会把它往回拽，被拽回来之后，它可不会乖乖停住，它会径直冲过盘面，跑到另一边去，然后再被拽回来，如此反复，像一根不停穿过布面的针，也像一个永远停不下来的秋千。一次完整的上下震荡大约需要6000万到7000万年，也就是说，太阳每隔3000万年左右就要穿过银盘一次。目前它大概位于盘面以北几十光年的地方，而且还在继续往上走。有科学家曾经猜测，这个节奏会不会和地球上生物大灭绝的间隔对得上？不过必须说清楚，这目前还只是一种假说，没有拿到确凿的证据。讲到这里，插一个岔路，前面这些运动听上去只是一堆遥远的天文数字，可有一群科学家正打算用它们去抓住宇宙里最难抓的那样东西——暗物质。它不发光，不反光，几乎不和普通物质发生任何反应，可它又必须存在，因为按照牛顿力学，星系边缘的恒星应该转得很慢，就像太阳系里越靠外的行星走得越慢。可实际观测下来，星系边缘的恒星转得跟里面差不多快，这说明星系外围还藏着大量看不见的质量。引力透镜也指向同一个结论：星系团背后的光被弯折的程度远远超过可见物质能提供的引力。按现在的估算，暗物质的量大约是普通物质的5倍。天文学家认为，整个银河系是泡在一个巨大的暗物质晕里的。现在把那把钥匙再拿出来用一次。太阳系正朝着某个方向穿过这团暗物质，而地球又在绕着太阳转。于是1年当中，地球相对于暗物质的速度就会有快有慢，大约每年6月最快，12月最慢。如果地下的探测器真的偶尔能撞上一颗暗物质粒子呢？那么撞击发生的次数也应该跟着这个节奏走，它应该出现一点点周期性的起伏，夏天多一些，冬天少一些。这个思路有个名字，叫年度调制。说白了，就是把地球的公转当成一台天然的转盘，转盘转起来，信号就该跟着摆。这个设想非常巧妙，因为它不需要你先知道暗物质长什么样，
你只要盯着节奏就行了。于是人类把探测器搬到了地底深处，用几千米厚的岩层挡掉恼人的宇宙射线。中国的锦屏地下实验室就是其中之一，它的岩石覆盖厚度大约2400米，这是目前世界上最深的地下实验室。意大利有一个实验组，声称自己已经连续20多年看到了这种年度起伏，可其他好几个实验换了不同的材料去找，到现在也没能重复出同样的结果。所以必须诚实地说一句，目前仍然没有确凿证据能证明暗物质已经被直接探测到。但这个思路本身依然是当代物理学最重要的方向之一。你看，地球公转这么一件小学生都知道的事，居然被用成了一把探针。事情还没完呢，银河系自己也不是静止的，它正在和仙女座星系互相靠近。传统的估算认为，大约40多亿年之后，两者会迎面相遇，合并成一个更大的星系。不过近些年的新测算认为，这场碰撞未必一定会发生，事情还有变数。顺带说一个可能出乎意料的事，就算两个星系真的撞上了，恒星之间几乎不会相撞，因为恒星实在太稀疏了。打个比方，如果把太阳缩成一个乒乓球，那么离它最近的那颗恒星大概在1000公里之外，两个星系相撞更像是两团稀薄的雾互相穿过，壮观但并不惨烈。而银河系、仙女座星系连同周围几十个小星系一起组成了本星系群，本星系群也在动，它正朝着长蛇座和半人马座的方向被某个巨大的东西缓缓拉过去。那个东西被称为星号巨引源 Great Attractor 星号，它离我们大约2亿光年。麻烦的是，它偏偏躲在银河系盘面地背后，那片区域尘埃太浓，光几乎透不过来。天文学家管它叫影带，所以人类至今也没能把它看清楚。我们只能通过周围星系被拉扯的方式反推出它的存在。后来人们又发现，巨引源可能也不是终点，在它更远的方向上还蹲着一个质量更大的沙普利超星系团。2014年，天文学家把我们所在的这整片超星系团结构画了出来，他们给它取名叫拉尼亚凯亚，这是夏威夷语，意思是辽阔的天堂。它的跨度大约5亿光年。还有一个更新的发现，2017年有天文学家提出，我们的运动不只是被拉出来的，在巨引源的反方向上存在一片异常空旷的区域，那里几乎什么都没有，物质极度稀少，而周围物质多的地方引力更强。相对之下，这片空区就像在推我们走，它被叫做偶极排斥体。所以我们一边被前方的东西拉，一边被后方的空虚推，整个本星系群就这样以每秒620公里的速度向前赶路。我们就在这片结构的边缘被慢慢的带着走。看到这里，很多人心里会冒出一个特别自然的念头，既然有这么多层运动，那能不能把它们全都加起来？自转加上公转，公转加上绕银星，再加上银河系本身被拖着跑的那一份，最后算出一个总数，地球在宇宙中的真实速度。答案是不能，因为速度这个东西永远是相对的。在问有多快之前，必须先回答一句，相对于什么？而在这个宇宙里，并不存在一个绝对静止的坐标系。更麻烦的是，空间本身还在膨胀，远处的星系正随着空间一起退行，所以绝对速度这个问题从一开始就是不成立的。不过，科学家确实找到了一个大家公认好用的参照物，那就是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简称 CMB。 它是宇宙大爆炸留下的余温，它几乎均匀地铺满了整个可观测宇宙，温度只有大约 2.7 开尔文，换算过来就是-270度出头。1964年，两位美国射电天文学家在调试天线，他们怎么也除不掉一片来路不明的噪声，他们甚至爬上去清理了天线里的鸽子粪，噪声还是在。后来才明白，那片噪声就是宇宙130多亿年前留下的回声。既然它均匀铺满全天，那就可以拿它当一把尺子。道理很简单，如果我们真的静止不动，那么朝各个方向测到的温度应该完全一样。可实际测下来，天空的一侧稍微热了那么一点点，另一侧稍微冷了那么一点点，差值只有千分之几个开尔文。这个微小的偏差，正是我们自己在运动时造成的多普勒效应。反推回去，科学家算出了整个太阳系相对于宇宙微波背景的速度，星号370公里每秒，星号换算成时速，大约是每小时133万公里。这就是开头那个数字的来历。顺便说一句，这个方向大致指向狮子座，此刻你正朝着那片天区飞奔，日夜不停。而当年那两位被噪声折磨的工程师，在1978年拿到了诺贝尔物理学奖。他们本来只是想修好一根天线。还有一件事值得说，正是没有绝对静止的参考系这个结论，逼出了整个20世纪的物理学革命。1905年，爱因斯坦干脆把它当成了出发点。他说，既然找不到绝对静止，那就承认物理定律在所有匀速运动的参考系里都一样。于是有了狭义相对论。你看，最开始只是一个以太峰没测到，最后却重写了人类对时间和空间的理解。现在回到最开始那个问题，地球在宇宙中到底走的是哪一条轨迹？答案是
没有唯一答案。相对于太阳，它走的是一条接近闭合的椭圆；相对于银河系，它走的是一条被极度拉长的三维螺线；相对于宇宙微波背景，它走的是一条更加复杂、几乎没法画出来的路径。这3种说法并不互相矛盾，它们只是站在了不同的参考系里而已。所以，课本上那幅太阳居中的示意图，从头到尾都没有错，它只是选了一个最省力、最好用的参考系罢了。你要是想算下一次日食发生在哪一天，用它完全足够。可你要是非得把银河系的运动也塞进去，那张图会变得又长又乱，反而算不出任何有用的东西来。选对参考系本身就是一种智慧，这大概也是这件事最有意思的地方。我们总以为科学是在不断推翻旧答案，可很多时候它只是换了一个站位，站在这里看是圆，站在那里看是波浪，两个都对，只是问题不同。所以当你下一次再看到那幅熟悉的公转图时，不妨在心里给它补上几笔。此刻的你不仅正在以每秒30公里绕着太阳飞行，也正在随着太阳以每秒230公里绕着银河系奔跑，同时还跟着整个银河系朝着某个看不见的引力中心穿越更加辽阔的宇宙。在你听完这段话的这10几分钟里，你已经和整个太阳系一起飞出去了几十万公里，那是绕地球赤道10几圈的路程，而你连一丝晃动都没有感觉到。这大概就是宇宙最温柔的地方吧，它带着我们狂奔了几十亿年，却始终没有把杯子里的水洒出来一滴。